这个女人超级狠，不仅掌控着哥谭最大的超级反派组织，还想将整个哥谭夷为平地。那她到底是怎么做的呢？她先是将阿卡姆的头号重犯超级反派巴恩斯救了出来。她想和巴恩斯合作，因为巴恩斯的血具有一种强传染性的病毒，能够使人变得暴躁、易怒、失去理智。她想让哥谭更加民风淳朴些。随后又将黑暗科学家雨果博士找来，研究能够促进血液气化、加速传播的武器装备。万事俱备，只剩实验了。于是他给戈登打去了电话。戈登呀，你不是想向我证明你的忠诚吗？现在你来我这，我有事要交给你。为了成功打入反派猫头鹰组织的内部，戈登很快就来到了凯瑟琳面前。而此时这里正在举行高端晚宴，在场都是名副其实的哥谭名媛。凯瑟琳说，我要拿他们做实验，测试测试我的病毒武器到底好不好用。现在你就帮我看着他们，让我好好看看你到底是不是真心想加入我们。当然如果你想去阻止，我的手下就会杀了你。随后转身离开。看着武器上的时间一秒秒的过去，戈登心急如焚，他会怎么做呢？毕竟刚进来的时候手机也被收走了，但突然他想到了企鹅人在上集中曾给过自己一个手机啊。于是趁杀手不注意拨通了企鹅人的电话。另一头企鹅人以为戈登找到了谜语人，兴奋地接起了电话，但无论他怎么招呼，戈登就是不说话。因为戈登现在正在跟杀手聊天呢，东扯扯西扯扯，顺道说出了这里的地址和谜语人的下落。戈登敢确定以企鹅人的聪明才智肯定知道自己在干嘛。果然挂断电话的企鹅人带着萤火虫就出发了，但是企鹅人来的实在太慢，根本不靠谱。就在倒计时所剩无几时，戈登再也忍不住了，和杀手干了起来。 Screw it。虽说以前一直说戈登是哥谭单挑王，但是现在哥谭人才辈出，他的这点本事根本不够看。就在戈登招架不住时，企鹅人带着萤火虫赶到了，就吓了戈登。企鹅人拽住戈登说，带我去猫头鹰法庭，我要找谜语人。戈登说，你等我忙完的行不行？现在楼下还有个病毒武器呢，再说你也不用愁，你刚刚杀了他们的人，破坏了他们的计划，他们肯定会来找你的，你不用谢我哈。随后就去楼下疏散群众，最终在武器启动前撤出了所有人。此时企鹅人郁闷地回到了家，喃喃自语道，戈登说猫头鹰法庭会来找我麻烦，你倒是来啊。果然这个人呀真不经起念叨，还真来了。没等企鹅人反应过来就被打晕了，等他再醒过来时已经被关在了一个铁笼子里。好玩的是，你看看旁边笼子里关的是谁，正是他心心念念的谜语人。 You're alive。画面一转，凯瑟琳找到了巴恩斯，他说，戈登是你原来的下属吧，我想让你去搞死他，他的存在会破坏你我的行动。巴恩斯兴奋地说道， Jim Gordon is guilty and I will be his executioner。 那么巴恩斯会怎么对付戈登呢？凯瑟琳下一步的毁灭计划又是什么？企鹅人和谜语人再相见又会擦出什么火花呢？我们下集接着讲，关注郭说，晚上还有4集。